大陆河北省唐山开了集团一间化工公司，今天中午发生爆炸，截至下午两点，有一名工人被救出送医抢救中，其他12名工人下落不明。中共第十二届全国人大二次会议期间，传出北京天安门广场一名30岁男子六日中午持墨水对毛泽东像泼洒，男子随即遭到公安逮捕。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三月底访欧，原本希望由德国总理梅克尔陪同参观德国的犹太人大屠杀纪念碑，但德国政府已经拒绝这项要求，仅表示如果习近平个人想去，可以自行前往。中共人大六日新疆团开放日，由于两会前夕昆明爆发重大血案，约300名中外记者蜂拥赶到新疆厅，足足等了3个多小时。保安让新疆人大代表张春贤离场时，一度将记者们关在门内，记者们不满，猛拍大门高喊：“我要做新闻。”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